前前往美国展开视讯演唱会，成员们不忘抽空开启直播，总是和粉丝相爱相杀的舒华又来搞笑啦。我说我要穿这件出门，结果呢，就有人说那化妆吧。现在是在怀疑姐的颜值吗？舒华头好大，你手机这样拿，你头不会大。我本人头很小的，好不好？好痒！刚才洗完头怎么还那么痒？奇怪。而在美国的期间，去不同的城市时，舒华都会发文问粉丝推荐景点。不过想朝圣居然也没那么简单。舒华有去派克市场吗？有，我有去派克市场。好热哦！怎么会这么热呢？你们怎么推荐我？就推荐我，没有告诉我很热，没有告诉我天气很热。我进去，我十分钟我出来哎。那我去找那个世界第一创始店 Starbucks。卡能的，你们只是告诉我要去，就你没有告诉我那边要排队。我应该如何是好？就我看到那一长排的队，我就走了耶。我就只有参与呢。这超搞笑的语气已经太接地气，又再一次被舒华圈粉啦。